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棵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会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束缚，你总喜欢等待，我等候你，只是为了见你空间。关门了啊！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你上战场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直到手。Alex.